4105柴油动力泵试机演示视频。您在收到货之后，使用时把上面这个盖子打开，里面加上46号抗磨液压油，油位必须漫过咱这个油尺，在这个位置必须加到这个位置。这个东西叫做黄油泵，您每工作20分钟就打上几下，润滑下咱里面的大小的密封。这个东西叫做水槽，您收到货之后，往里面添加上1半的水跟机油的混合物，润滑活塞，别漫过那个眼儿。然后说你加的多了，那个水跟油就从那个眼儿会流出去。这个是柴油油箱，把这个盖子打开，里面加上柴油就可以了。这个开关打开，这样是通油的。钥匙一定在最右边悬着，这样的话，咱发动机打着火的时，跟那个电瓶充着电的一样。这个是油门，这个是油门，控制油门大小的。这样是加油门，我这里面悬是缩小油门。这个是熄火开关，往右一翻，发动机就会灭火。这个是柴油机水箱，往里面添加上防冻液，加满，一直加到这个管子溢水为止。这个是柴油机的机油加注口，这个我们出厂时都是添加好的。使用时把这个刀盏合上，电箱打开，把这个盏合上，风机开始运转，电源控制灯往右旋开，这个是急停开关，往右一旋就打开了。不用时摁下去，这个机器是没带电的，往右旋开就供电。遥控器跟电箱上的操作方式是一样的。我们拿遥控器举例子，遥控器开启，油泵启停，发动机就打着火了。熄火，往右一翻就会熄火。我先跟你说一下，要不然等一下声音太大讲不清，怕你听不清。发动机打着火之后，热上3-5分钟，把机子先热一下，然后加大油门，管子正常都接完之后，先打回浆，热下管子，管子热完之后，直接放下就可以打料了。我先把油门松下，然后我们再启动。
完毕之后，刀斩一定要断电，这样机器又断电了。